宝宝，醒醒，妹妹呢？你见他了没有？这个小家伙不会昨晚又梦游了吧？小丁，小丁，哎呀，小丁，你在这儿干嘛呢？去新学校啦。是的，小丁幼儿园开学了，穿上洛丽塔的裙子，贴上姓名贴，走去上学。开学第一天，我给小丁打扮得像洋娃娃一样，然后爸爸问他，你已经上过早教了，会不会哭？会了嘛，棒棒啊。看到小丁信誓旦旦的承诺，相信他很快就会适应幼儿园的生活，新学期要加油哦，跟妈妈再见。哎，你干嘛呢？跟着老师进去吧。虽然他今天没有哭，但是作为妈妈，我还是很担心。你们觉得丁丁进学校以后会哭吗？天下武功，爸爸别求，唯快不破。呀，坏了！干嘛呀，贾小宝？你还给我跑？咦，人呢？贾小宝，贾小宝，怎么在这里啊？贾小宝，你干嘛呢？爸爸，今天女王节，我们送祝福吧。好的，祝全天下女王们节日快乐！贾小宝，给我站住！爸爸一定找不到我。贾小宝，贾小宝，贾小宝，哎呦我的妈，这在哪儿呢？贾小宝，贾小宝，爸爸别跟了，同意了，让你给我调皮，现在怎么都是熊熊啊，这怎么看不见，怎么看不见了？谁呀、啊？我站住！没有啊，贾小宝，滚！有人。贾小宝，我站住！给我站住！哇塞！小样，还跟我玩？贾小宝，你干嘛呢？爸爸，你的腰带来给爸爸戴上。哎呦我的妈！哦，忘了，是妹妹的口罩。小眼蛋脏了，怎么洗呢？挽袖子，开水管，小眼湿湿水，再来打泡泡。小手搓一搓，眼蛋搓一搓，鼻子也要搓一搓，脖子不能放过它。打完泡泡冲冲水，擦眼睛擦干净，洗白白，我真帅。再来弄点护肤品，小朋友们，我的小眼洗干净了没？小宝，看爸给你买的玩具。哇塞，好漂亮啊！下班了，今天开车来接我呀，要见妈妈了。给爸爸开的我车，走。怎么还不来？推土车。怎么了？他推着妈妈。别耽误事了，妈妈又该发飙了，走。我来了。车呢？这儿呢。小宝接球。来吧爸爸。咻。呀。还想个死亡。贾大宝。小宝跑快点。给我站住。快点那儿。小宝进。来不及了。哎呀卡住了。咦，进不来了吧？啊，是的。我帮帮你吧。好啊。还是把我拉出去吧。哎呦我的发型都弄乱了。收拾一下，试试这个贴纸。嗯，确实不错。居然还有桃花运。老婆等等我，等等我啊。切好了一会儿吃。啊真香。哎呦我的妈！
我的苹果呀，爸爸发现了。小宝快点绑船。小宝藏这儿。哎呦我的妈。我的苹果、贾小宝，我的苹果呢？你在这干嘛呢？你看这什么呀？沃尔沃 X740 颜值果然在线，太实用了，我们下一辆就换这个吧。可以。我的苹果呢？我没见啊。哎呦，还我的苹果。哥哥下不来了。妹妹有危险，我来了。妹妹我来了，骑上三轮车加速冲刺，冲啊，快速前进，等着我，马上就到，爬上斜坡，冲啊，加油，三二一跳。妹妹跳下来。不要不要不要，我给你搬个滑梯吧。想尽办法救妹妹，拉着滑梯板放一个再来一个，摆好了，来妹妹滑下来吧。 Beautiful life， 遇见你是美丽外。我要骑车，哥哥来帮我。妹妹我来了。妹妹我来帮你，我跨过去再来，哎呦摔倒了，扶起来继续前进，冲啊，跳过踏板，爬上滑梯，快速前进，滑下滑梯，再来一个前滚翻。好的妹妹我来啦，骑上三轮车，妹妹来吧。我要爬上来。你当我心爱的小摩托，它永远不会出车，骑上我。哇、贾大宝、来一下。好。叮叮叮。喂，干什么呀？哎呦妈！咦，怎么没人呢？花花老师，喂，又上当了！哎，不好，我的面包！爸爸回来了，走！呀，又没了。什么味道？好香啊！你们来吃什么？第一百的汉堡，尝一尝。最近有活动，肯德基、星巴克都有，一顿至少省20元。点我左下角，太香了，朋友们！小宝，走，我们去冰雪世界。好。走喽！小宝，我们到了，看。遇见你是美丽外。Mama, mama, don't be so down. I'm not that the fun that boy. Mama, mama, don't care. 我们重整心情，还会回来的。今天开学了，测量体温加消毒，鞋子也要消一消。新学期我来了，跨一生平安，跨生龙活虎，左脚跨清华，右脚跨北大，平平安安，大吉大利，聪明伶俐，越来越棒。小朋友们，新学期要加油哟。拼好了。哇！啊！啊！我的积木！啊！我的积木！啊！贾小宝。人呢？没有啊。搭好了。你们干嘛呢？我们在听音乐呀。点好视频左下角能抢一年的主流音乐平台会员哦。喂起来。上次下雪，小宝我们玩得很开心，这次决定带上妹妹，结果把妹妹都给吓哭了。为了缓解尴尬，小宝决定拿雪给妹妹玩。然而，就
就在这时响起了歌声，终于恢复平静了。正在丁丁高兴之际，妹妹怎么又哭了？小宝决定给妹妹做炒酸奶。干这样子太苦了，咦，好嘞，酸奶就好了。妹妹来吃炒酸奶啦。是。看着这么和谐的画面，我瞬间觉得小宝长大了。希望在妹妹成长的路上，小宝能够保护好妹妹。小宝加油。